大家好，今天我为大家带来的是第23届希望杯全国数学邀请赛的一道试题。这是第3题，这是一道选择题啊。已知 a、b、c 都是非负整数，而且2的 a 次方乘以3的 b 次方乘以7的 c 次方等于1176，则 2a 加 3b 加 7c 的值为多少？那么本道题我们要注意 a、b、c 都为的是非负数，2的 a 次方乘以3的 b 次方乘以7的 c 次方等于1176。那我们解题的关键就在这个1176这上面，因为这个1176我们可能会分解成2的多少次方乘以3的多少次方乘以7的多少次方，那所以我们本道题主要是对1176进行这个因数进行的分解。那首先它能分解成2乘以3乘以7这样，对吧？那首先我们用2整除，25与10还有17，所以28与16还剩下1，28与16，588。我们再用2进行整除，对吧？那所以得到2得4，还有18，29与18，29与18还有8，24得8。好，还可以用2进行整除，那就是4得8，27与14。那所以现在我们只能用3进行整除，看一下，34与12，27，39，27。那44我们只能知道它是7乘以7，那所以由此我们得到1176，它是等于2的3次方乘以3的，就只能是1次方，再乘以7的平方。因为1176它是等于2的 a 次方乘以3的 b 次方乘以7的 c 次方，所以我们就得到 a 等于3，b 等于1，c 等于2。那所以我们要求到2的 a 次，2乘 a 加 3b 加 7c， 它只能等于2乘以3乘以3乘以1再加上7乘以2，那也就等于6加3 9，9加1 14，所以就等于多少？23。所以本题我们直接填23，这是道选择题，我们选23就可以了。